他妈地铁口没电。当然，其实地铁口没电了，这儿新闻他妈没电了，他妈正好赶上坐地铁，赶紧坐地铁，然后他正好一表他妈快他妈的33了，赶紧给哥儿打电话，我哥儿姐我说完蛋了，地铁赶不上，到他妈的他们北京都这么快死，我他妈8点，我说赶紧给哥儿打电话，我哥儿又骑小黄车过来了。哎，哥们儿。坚持。我要这个。他要讨你这。
掉了吗？对，帅哥回头哥哥。养鸽子，不卖鸽子。申请不是花钱。生意。
购买优惠票的顾客，提前准备好上车券。过得去吗？对吧？开在那块儿，你把车支起来，让那个等一下啊。紫光园的这个我说你这贵不贵的？
这狗他妈生命比他妈人都贵。然后给狗。给。那劲儿是。小吃一条街，肉汁要吃了，只肉小吃给看看。要吗？要。鸡。人家喝酒。丛林法。然后王英调侃更搞笑，他说那个万斯说他没有品牌了嘛，说那个干嘛，然后我也调侃，他的品牌是被你们给偷了，所以我说这时候再哪一年签什么那个条约。你都给经销商了，我一都钱没有，包装你分首先回来我们才开始。给俩东西刷了啊！我说谢谢导游。我说我想给疙瘩放点药，你就别开始想你要怎么吃。人家说了就得吃。民族你还记得？一说到民族，大头垃圾。昨天那给你送来了吗？
他那个袋子，是不是啊？就是这个。啊，这时候还有奖了，60就只能开。想想玩儿去了，20多分钟。看了一下，没有人儿。
就是他之前给我推那个什么，他们什么那个眼膜啊什么的，哎，我买完了，后来就刷不到了。然后他现在又开始给我推那个什么，你知道吗？就那个泥膜，什么上不了。沙滩个不是砖，打鸡巴隔断是那掉鸡巴水泥往上粘着掉。要啥叫原位癌吧？就是单方原位。这发毛的呢，要等我就说我打起来。可精神了。铁皮柿子特别爽。
白条龙。